早上好。早上好，老公，老公好才是真的好。叫碗奶是早上丈母娘准时准点给我送来的吗？是老公，俺妈6点半就上奶牛场给你现挤的奶，7点40准时送到咱家的，我7点45分准时给你掖上的，等你起床喝奶。吹牛逼，晚来1分钟都不带人喝的。这个奶是奶牛场里边最爱摇头、最爱听 DJ 的那头奶牛的奶吗？是老公，肯定是严格按照你的要求去挤的奶。吹牛逼，是不是那头奶牛的奶？我一喝就喝去了。那头奶牛的奶喝儿比较澎湃，比较狂野。吹牛逼，没这两下我能当一家之主吗？你这厉害，老公。厉害吗？厉害。厉害还是后边儿。喂我。对不起，老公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老公。你跟我说对不起有吗？快我再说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嘴唇，对不起，嘴唇。哎呦，对不起，你这怎么上俺亲嘴啊？对不起，老公。操！我吹牛逼！